Hello，你好，今天呢，屏幕前坐着一位您的老熟人啊，就是我胖虎。那今天呢，带大家看一双老熟鞋，先保密啊，先看看这个鞋盒的这个设计啊，这种精致程度，这么用心，一定是阿迪达斯什么什么新黑科技跑鞋。但是你绝对想不到，这就是 Ultra Boost 二一。鞋盒正反面呢，通过仰视图和这个俯视图，将这个 UB21 的外底和中底详细的展示了出来。还有一些关于这鞋的一个科技名词，那比如说像材料这个 Made with Polyocean Plastic， 鞋面的 Prime Knit， 外底的 Adidas LEP， 还有原型 White 001A U21。鞋盒背面呢也有些注解，但并不是很详细。那鞋盒呢也采用了一个抽屉式的设计，这个抽屉啊还用了和鞋盒表面完全不一样的颜色。那看完鞋盒，我傻了。阿迪达斯是不是去做了亲子鉴定之后，发现 UB 竟然是自己的亲儿子呢？竟然这么用心的做这个鞋盒。那打开鞋盒呢，这个衬纸也没有那么的敷衍了，甚至啊还有点好看。那么这次拿到的配色是一个几乎是全白的一个配色，但是叫圆形白，不叫 Triple White。那至于为什么，待会儿告诉你们。我们直接来看鞋啊，那个整双鞋那是很白，布斯呢又加大了这么多，哪个男人不爱又白又大的呢？那么看到这双鞋呢？大家觉得这双鞋如何？那欢迎把你们的看法打在弹幕上告诉我。那这双 Ultra Boost 21呢，整个鞋身的设计比19年那次加厚的 Boost 呢，我觉得更具视觉冲击力，更加夸张的前后掌的这高度差呢，真的很让人有一种穿上去跑两步的那个冲动。那其实以我的角度，透过宣传也好，产品也罢，这一次阿迪达斯给我的感觉就是要把 Ultra Boost 的产品重新拉回到跑步线。那虽然以前归属于跑步的产品，但是包括我在内，很多人都把它当做一双是休闲鞋，甚至呢把这一代放在一起比，你更想穿哪一双去跑步呢？我觉得答案不用我多说，应该也是一目了然的事情了。那我觉得这双 UB21 它主打的呢，应该就是慢跑，或者说是我们跑步里常说这种放松跑啊，慢摇。加厚的 Boost 中底，我踩了几脚之后，发现呢，相比于前几代那种过于偏于缓震，导致回弹不足的情况，有了一个很大的改善。那阿迪达斯他们也希望Boost 中底能够起到一个缓震和回弹的作用，这也就解释了鞋盒上面那个 MGUK 这个常用于赛车领域的这个动能回收系统。那我开始呢以为是我穿了太多的这个 Boost 中底这个鞋，脚是不是已经适应了这种感觉，但是对比了 EZ350 之后，我发现 Adidas 确实把它调教的更像是一双跑步鞋了，穿上它以后呢有一定程度的增高效果，那就如同鸭鞋踩高跷还是没有高。那除了你一看就想踩脚的这个中底以外啊，鞋面也是常规的这个 Prime Knit 和它上半部分的这个 Prime Blue 组成的。那这些 Prime Blue 支线呢，也是来自于 Poly Ocean 的这个塑料，把和 Poly 联名的那些噱头直接应用于大货之上，把这个理念啊真正的付诸于实践。在这里呢，我们应该通过弹幕给阿迪老铁点个赞，扣波66666。那我觉得整双鞋呢，如果真的是全白色的，那将是毫无层次感。那于是乎，阿迪达斯就将侧面的这个支撑条啊，变成了一个半透明炫彩的一个材料。那我把最后的这个重头戏啊，放在这个外底部分。那回过头，我们再来看这个鞋盒，你就不难理解为什么鞋底的这个图片会放在鞋盒的正面来宣传了，就是让你们知道，除了一目了然加厚的这个 Boost 中底外，我阿迪达斯这次最大的改变就是在这个外底。一个真正重新设计过的外底，虽然还是 Continental 马牌的这个橡胶外底，但是整体这个纹路确实做了一个很大的改变。在抗扭方面呢，也是弃用了之前的这个 Torsion System 或者说是 Torsion Spring， 改为了这个阿迪达斯 LEP。 那 LEP 呢也是 Linear Energy Push 的一个缩写，对比于我之前穿了一年多的这个 UB2.0 来说，希望这个 UB21 在外底的改变是正向的。那从 Sneaker News 上面看到的消息来看呢，那接下来也会发售 Triple White 呀、Triple Black、Hello Silver 等配色。简而言之呢，就是大家不要急，大货马上就来。那么屏幕前的你们想花多少钱入手这双鞋呢？那这双 UB21 会不会重蹈前几代的一个覆辙，进入一个三开或者说四开的一个价格行列？也通过弹幕让我看看你们的心理预算是多少。那其实说到 Ultra Boost 呢，我也算经历了一个从最初的经验到后续的一个审美疲劳，再到这一代的一个巨大改变。那至今呢，我都记得第一次穿这双 UB2.0 的时候那种不可思议的感觉。那时候呢，我都不敢多穿它，我怕多穿了之后脚适应了，然后就体会不到那种踩屎的感觉了。那可能我不像船长那种一年买很多版本的 Ultra Boost， 但是它对于我来说呢，已经不仅仅是啊我跟学姐的第一双情侣鞋这么简单了。包括我爸买鞋啊，我也会买 Pure Boost 的，因为他可能不太喜欢 UB 的这种鞋型吧。那身边的朋友问我推荐一些亚马路的鞋呢，得到答案一般也都是 Ultra Boost。 那从侃爷穿上 Ultra Boost OG 开始， UB 呢就慢慢的融入到了我们的生活之中，
我们会发现马龙穿的最多的不是 Jordan， 不是 Easy， 而是 Ultra Boost。 从前一代大获成功，收割了各个年龄段的消费群体之后，如何避免大众的一个审美疲劳，以及同行们推出了很多替代品的一个不断冲击，我觉得才是阿迪达斯下一步的重中之重。那看完这个开箱啊，希望大家能像阿迪达斯一样给我们来一个投币点赞收藏一键三连，实在不行投币点赞也行啊。那如果没有币的话，您点个赞走总行吧。我是胖虎，我们下期再见。